大家好，首先得说明一下，之前我的视频存在一个错误，我原本以为经过 GGUF 量化的 Flux 模型搭配 LoRa 是没有效果的，但今天尝试之后发现并非如此，不知是节点有了更新，还是我之前的工作流存在问题。当下的情况是Flux 的 Q4 与 Q8 模型，或者说所有 GGUF 量化模型使用 LoRa 是能获得效果的，其连接方式也较为简单，与以往相同，直接在模型加载器和文本编码器之间添加一个原生的 LoRa 加载节点即可。比如我在此加载了一个汉服的 LoRa， 从出图效果来看，这个 LoRa 的确发挥了作用。我们不妨用未添加 LoRa 的 Q4 模型进行对比，这样会更为直观。好，可以看看效果。暂且不论这个 LoRa 的质量优劣，能够明显看出它是有效的。基于原版模型，成功为图片中的人物去除了油腻感，脸庞看起来清爽许多。当然，在细节呈现方面仍有不足，像是手部，相较未使用 LoRa 时更容易崩坏。不过总的来讲，这依旧是个好消息，毕竟我们能够在对配置要求更低的模型上运用 LoRa 了。此外，还可以尝试一下 Q8 模型，我将这个模型切换为 Q8 来和 Q4 模型对比一下。好，结果出来了，大家可以看一下， Q8 的效果明显优于 Q4， 尤其是手部的效果比 Q4 好了一点。另外我们还可以换一个 LoRa 试试，比如这个玩偶的 LoRa， 点击提示词队列，这里我还发现了一个奇特现象， Q8 模型有时甚至比 Q4 模型的速度还要快。好，图片生成完毕，主要观察这个初音未来玩偶那略带蔑视比较有特征的眼睛，我们就可以清楚地知道 LoRa 发挥作用了。总之呢，对于配置要求更低且经过 GGUF 量化的 Flux 模型是能够支持 LoRa 的。好了，关于 Flux 模型今天就分享到这儿。接下来我主要想为大家介绍两款视觉多模态模型，分别是能在 Olama 上部署的老朋友 Lava 模型，以及面壁智能开源的 Mini CPMV 模型。这两款模型存在诸多相似之处，近期还同时更新了较大的版本。首先，这两款模型的最新版本均基于千问二，因此都支持中英文。就模型的参数规模而言， Lava One Vision 拥有 0.5B、7B 和 72B 三个参数版本， Mini CPMV 也就是俗称的小钢炮模型，其参数规模为 8B， 相较于 GPT-4V 这类视觉模型规模小了许多。另外，所谓视觉多模态，不仅是能进行简单对话，更关键的是在图像、多图像以及视频这三种场景中都能有出色表现，也就是说模型的迁移学习能力较强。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这两款模型的不同之处。其中 Lava One Vision， 我们从项目结尾处可知，未来开发者还将结合 Grounding Dino 和 Segment Anything， 使其具备检测、分割图像或者视频的能力。可以预见，在未来 Lava One Vision 在图像处理领域有望成为较为全能的选手。另外，面壁智能的小钢炮模型朝着模型轻量化和移动端的方向发展，我们甚至能够借助 Llama CPP 实现其在移动端的部署，通过 CPU 进行推理，例如 iPad， 大家可以查看官方的效果视频。甚至在安卓设备上也能成功部署。我将在 ComfyUI 为大家展示一下这两款模型在图像领域可能的具体应用。来到 ComfyUI 的页面，这里以小钢炮模型为例，我们安装好这个小钢炮模型的 ComfyUI 插件，并在爆脸平台下载好它的模型。这里我采用的是 Int4 的量化版本，大小约为 6GB， 显存占用大概在 7GB 至 8GB。我们来看看这个节点的具体参数，左侧的输入既可以加载图片，也能够加载多张图片和视频。那下面的这些参数呢，像 TOPP和 TOPP参数是有关概率阈值和词汇表大小的调节，简单来讲就是您调得越大，它给出的回答就越发散，越富有创造力，调得越小，回答则更为保守。总之，这是在模型想象和提示词遵从度方面的一个平衡参数，包括 temperature 也是如此，大致上温度越高，创意度越高，回答越发散。还有像下方的惩罚因子、视频的帧数、随机种子数等。
通常无需调节，在此就不过多阐述了。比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单张图片理解能力，直接在此加载一张图片，输入详细描述这张图片的提示词，随后接一个显示文本的节点，我们运行一下来看一下效果。输出内容不算长，但大体的角色服装都有提及，只是还有一些小物件未描述到位，我们换个种子再试试。我感觉这次的描述相当到位，盘起的头发、背景的火焰、严肃的表情、战斗的氛围等都有讲到，这次的描述非常出色。我们再尝试一下它的多图像能力，这里输入了三张图片，询问模型这三张图片的共同点和不同点。好，结果出来了，CPM 简要的把这三张图片的主体描述出来了，比如战士、机器人、卡通猫，还写了这些都是数字艺术作品，展现了高水准的角色设计。当然后面都是拍马屁的水词儿，但整体对三张图片的描述还算是准确。在具体应用方面，我们可以利用该模型构建一个混合两张图片的提示词的功能，比如我把第一张图片删除，而我需要将这两张图片中高达和猫咪的特征进行混合，我再次输入提示词要求，混合这两张图片的要素，写出一种想象中的混合生物的提示词。简单翻译查看一下，之前我们进行这样的操作，需要先通过语言模型分别对这两张图片进行主体识别，再利用语言模型对识别内容进行混合，过程较为繁琐，在此不多赘述，我们后面直接连接一个 FluxQ4 模型，看看它给出的提示词是否符合我们的需求，将 Clip 的 T5 文本改成输入，连接小钢炮模型的提示词并整理。结果出来了，其实容易出现的问题是会呈现两个物体，当然 Flux 目前尚未有 IP adapter， 所以无法参考原始的色调和画风，效果自然不会太理想，但猫和机甲的元素都有了，证明它在尽力混合这两个图像。由于它是多模态模型，自然也能够用于识别视频，我们导入一个视频，同样可以输入提示词让其识别视频的主要内容。我推测其原理大概是通过抽帧将视频转化为多张图片，再对多张图片进行识别，可以看到识别结果较为简洁。这里提到这个视频主要是自我介绍，展示兴趣爱好，身着浅灰外套，展示篮球技巧，未提及跳舞，且实际上也没有投篮动作。整体体验下来，个人觉得视频识别能力相较于其他模型仍有提升的空间，当然这只是一个经过量化的 7B 规模的模型，综合能力还算不错。另外对于 Lava One Vision 模型功能几乎相同，就不再重复演示了，我使用的是 0.5B 版本，模型大小仅有 2GB 左右。其实平时我们主要可能借助这些视觉模型来进行提示词的反推，这里我列举小钢炮 Lava、 谷歌的双子星 Gemini、常用的轻量模型 Florence 2， 以及我个人钟爱的 Cloud 模型，利用这五个模型提示反推能力生成图片的还原度来进行对比。在模型后面我会把这五个模型生成的提示词与 Flux 的文生图工作流相连接，工作流的搭建整体较为简单，中间自然是 Flux 的文生图部分，输出图片的上方具备加载图片的功能，我们在此加载图片后连接一个选择开关，将图片有选择的传播到前面这四个模型的输入端。由于没有 Cloud 的 API， 所以我在此手动填写 Cloud 的反推提示词，然后经过反推模型后再通过一个选择开关有选择的传入 Flux 模型中，最后生成图片，再经由第三个选择开关有选择的输出图片，整个过程只需控制选择的序号以及加载图片，就能生成五张由不同模型反推出提示词生成的图片。好，让我们直接查看结果。从第一张生成效果来看，表现最佳的是 Cloud， 它不仅尽可能还原了女弓箭手的人种、头上的首饰、盔甲花纹和表情。当然 Flux 不太擅长绘制亚洲人，谷歌的 Gemini 人种和盔甲不对，但 Gemini 的表情和姿态正确。第三张图片的 Lava 我认为表现位居第二，头饰、人种等细节正确，只是盔甲和近景未展现出来。再看 Mini CPM， 这张图的表现较为一般，首饰和弓箭都未呈现，盔甲、人种和近景是正确的。 Florence 2毕竟是最为微小的模型，表现最差。好，第二张图是一辆在夜间行驶的维修车，
车的后面有发光的文字。最好的个人认为依旧是 CAD 模型，场景和文字准确还原，路灯、发光的文字、镜面反射的地面等细节均有。谷歌的 Gemini 应属第二，除了构图，其余都符合原图。Level 2和 CPM 分别位列第三和第四，文字发光并未在图中体现，而 Mini CPM 文字过小，放大看文字是正确的，虽然它的场景还原度最高，但综合下来还是不符预期。从这也可以看出，反推文字对于这四个模型来说并不是一件难事。好，第三张图是一张可爱的老鼠公主，这张图相对简单，Florence 2也能反推个大概。这里先说明一下，我们优先观察图片细节的还原程度，对于图片的美学和艺术程度暂且放到后面考虑。这张图片我个人觉得表现最好的是 Mini CPM， 无论是老鼠的颜色、钻石水晶皇冠、蓝色蝴蝶、脚下的水晶都与原图相符。 Claude 只是裙子形状和老鼠颜色不对， Gemini 存在同样的问题。这次 Lava 排在第四，虽然图片美感不错，但皇冠、蝴蝶颜色等未还原到位。第四张图是一张简约的风景图片，不过有时简单的图片反而在反推提示词时较为困难，因为这几个模型都会出现提示词给的过多的情况，反而不利于画面的构建。效果最好的依然是 Mini CPM， 树和构图高度还原， Claude 的提示词生成的图意境和构图都有，但树不太还原。剩下的三张图片无论从哪个角度看都不太理想。第五张图片是书本插画风格的图片，这张图片只有 Claude 表现稍好，起码不是写实风格，也就是说这些模型默认不会将图片风格反推出来，如果需要风格得在对模型的要求中明确写明，才会在提示词上有所体现。最后一张图是一张猫咪的油画，总体而言应该是全军覆没，都未体现出油画风格，但从细节来说还是 Claude 最强。猫咪毛发的颜色、黄色的背景、蜡烛甚至蓝色的项圈都做到了还原，其余的表现都较为一般。最后总结，Mini CPM 和 Lava One Vision 都是相当出色的多模态视觉模型，它们在提示词反推方面虽比 CAD 这类大模型稍逊一筹，毕竟模型规模摆在这儿，以 7B 或 8B 的规模能达到 CAD 的七八成功力，实际体验下来已能够应对多数提示词反推的场景，此外还能执行提示词拓展、提示词融合、视频识别等其他功能，并且它们是开源免费且可本地部署的模型，所以综合而言这两个模型都能很好的为我们平时绘图的提示词的拓展以及反推做贡献，大家可以下载试试。好了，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拜拜。